看到学校上面的草坪是空的，我想上来看一下。我太好奇上面的草坪到底长什么样了，感觉好漂亮哦，但从来没有来过，没有人邀请我来过。这都是属于设计系的那个什么服装设计系的人才会来。哇哇，草坪哎！哇，这个才厉害，楼梯上去学校，这才大气啊！这大气的地方从来没邀请我们来过。然后这里看出去就是，哎呦，这看出去就是高速公路了。我们学校刚好环绕在高速公路的中间，所以你说难找也不太可能，因为大高速公路都会经过。看，这就是 Skate Atlanta。这么漂亮的地方，感觉只有是属于服装设计的人才会来。欢迎来到亚特兰大。好漂亮啊这里。然后这一栋就是 40， 就是宿舍大楼。然后好像听别人说这个宿舍的后面还会再盖一个教学大楼，可是我太阳才刚开始盖而已，所以可能我不知道我毕业还看都看不到。哦，现在停车场的这些像木头啊，这些施工的东西，应该就是要给那些那个服装设计的人用。这个礼拜学校有一个活动，就是每年的动画节，它是每年都会请学校外面的一些大公司来学校分享一些技术性的，或是一些什么遇到的什么问题啊，或是用个新技术新想法什么的，都会到学校来分享的一个活动。然后现在就是准备要报名了嘛，然后我刚报名了，学生是可以免费加入的，就是可以直接用学生证的号码点进去就有了。然后这是有9月23、24到25号，然后就像23号就有一些不一样的活动，有一些各种一些演讲啊，还有皮克斯的一个电影是什么？脑筋急转弯兽，它的可能是灯光处理方面会跟大家分享。然后还有什么一些那种美国动画啊，然后24，我看24号有什么？24号有，学校毕业生在讨论那个 The Boss Baby 的那个的一个演讲，然后还有一些什么 Behind the Scene 啊，很多很多都是什么学校学生毕业生去哪里工作，然后回来分享的，然后像是有很多种。可能会有些会特别热门，因为可能很有名啊。然后还有什么 information， 有各种不同的，还可以卖可口可乐，
反正这就是学校的一个活动。然后因为它是在礼拜四、礼拜五、礼拜六，我有点不太确定我什么时候去是真的可以去，所以我觉得是有机会去的话，就幸运的就去听到了。我有点不确定地点在哪，好像是在学校里面还是在学校外面的哪里？我之后还要再问朋友看看。反正就是这是一个学校每年的活动，除了这个还有很多其他的活动，像是什么服装设计啊，还有一些其他的，我现在想不到。反正学校就是有很多这种外面的活动哦，还有那种外面公司来学校，然后像是办一个工作博览会吧，每个公司都会有一摊一摊的，然后有兴趣的学生可以去那边看看啊，去问他们怎么在找的实习啊什么的，就是一个很还蛮隆重的庆典。可是我只去过香港校区，我没有去过亚特兰大的，所以我之后有机会再去看看好了。现在是9月23号，礼拜四，下午12:14。然后之前有说这几天是学校动画节，所以有很多一些演讲，现在都开放了。然后刚刚有一个11点的。然后现在12点多，所以有一个12点的，所以可以看一下。现在就是线上的活动。I want to see if you can further out, maybe do a little internet sleuthing and go and find your Facebook and look at stuff there. I built out multiple lighting setups. These portrait setups. Now I'm going to school. 美国车子前面不会有车牌，所以觉得前面空空的。这几天天气开始变冷了，本来还停在25度，现在有点变到23度了。时间还有33分钟，我现在已经55分了，怎么还没有半个人来呢？这就是我们的教室。啊，好重。我本来要找一个教授的，跟他问个东西，是跟拿个东西，结果老师时间早就下班了，走吧。这里的教室我都没有上过，
我只有来这里找教授而已。可这里的教室看起来都很厉害，比较多绘画的，还有一些painting 啊，还有那种素描的比较多。我刚刚跟同学从那个校教学大楼走回主大楼的时候，我们就经过一个女生，然后她就盯着我看，然后我就看到就这样，哎，干嘛看我？然后我就看一下，哎，我还是不知道你是谁啊。然后她就眼睛睁大，她说，哎，你是 Koyu？ 我说，哎，对啊，对啊。然后我说你是？然后他说，哦，我是谁谁。我说，哦，原来是你哦。哦，那个朋友，我在那个朋友我从来没有见过面，那是在因为疫情的关系，所以我都没有见过他，都是上网课，所以我对他的印象就是那种 Zoom 里面的那个小框框，我的大小就这样子而已。结果看到实体，我看到真的人之后，哟，原来他这么高哦，我以为他跟我身高差不多的。然后他的那个，然后女生出去妆容就会化啊，然后就会打扮啊，他看起来一点都不像在他的 Zoom 的小框框里面的那种样子，所以我完全认不出来。然后我们就交换了电话号码，虽然我们已经有那个有交换聊天室了，然后反正哇，意外遇到朋友，而且我竟然没有记得，因为在我印象中他不是这样子，可是也不是不好的方向啊，只是就是一个没有意外，突然看到一个从小画面里面走出来的一个的人这样，反正就很有趣，然后整个好对不起哦，我没认出你，然后他就很热情的说，哦，是你吗？看来这一个学期或下一个学期大家都要开始见老朋友了，看是要第一次见面的还是过一两年没见的朋友，应该都会在这里见了。5:14，应该说5点前就已经开始塞了，因为下班，然后下班，校车经过的校车都有，哦，警车经过吧。经过我到家之后，我就在做作业，然后也没有很想要吃什么，所以我就做了炸酱面，然后做到一半的时候突然想到煎蛋，什么蛋都好，就是要有这个味道，然后它的黑色这个黑黑一点一点，不是它品质问题，是我是加松露粉进去，因为松露粉跟蛋是个绝配。蛋好了，这样韩式炸酱面就完美了。